Hello， 胖妮儿来喽！《如懿传》中每个角色都很出彩，扎扎龙身为皇帝，面对众多嫔妃，可谓是很多变了。剧中有很多工具人的存在，他们的存在令人有些无奈。一入宫门深似海，宫女、嫔妃、公主甚至太后，即便站在权力巅峰，依旧无法得偿所愿。今天咱们就来聊一聊《如懿传》中的工具人。1号入选者皇后郎画。扎扎龙对郎画虽然是弱妻子，但更把她当作自己的合作伙伴，甚至是下属。只有涉及到前朝后宫事务的时候，才会商量吩咐郎画。当然，郎画可以提出自己的意见，但是否采纳就不一定了。郎画对最终决定只有服从执行，不能拒绝。郎画对于扎扎龙是有感情的，但是在扎扎龙的心里，郎画并没有什么分量。而为啥郎画死后，扎扎龙很是伤心呢？其实在郎画死去时，两人的对话就很清楚。多年的恩情，自然不浅。你的过失，真是念在皇室的颜面，这就不提了。事到如今，臣妾做的错事，臣妾自己担着。可若来日，无论谁为继后，只怕下场不会好过臣妾今日。郎画死后，扎扎龙对他念念不忘的不是爱情，而是他的通情达理。在感情里一直任劳任怨的付出，一直被皇帝当作工具一样使唤，却终究没有得到扎扎龙的一丝真心。在富察氏为了家族的利益牺牲了自己的幸福，也牺牲了女儿的婚姻，把女儿远嫁蒙古换朝局稳定，富察氏满门尊崇。额娘屡次嘱咐，要保全永莲和富察氏的前程，本宫自当竭力。这一辈子都在为了富察氏，就不容许本宫私心一回吗？您是大清的皇后，更是富察氏的皇后啊！本宫为了富察氏的荣光，已经耗尽了心血，舍出了一生。2号入选者金玉妍。金玉妍是王爷的工具人，她这一生都是为了御史王爷。进宫成为扎扎龙的妃子，本是不情愿的，但是为了王爷还是来了。金玉妍想要成为皇后，同样是为了王爷。儿子当太子，后面当皇帝，这样就可以提携自己的母族，王爷就可以风光大现。金玉妍这个工具人呀，可谓是王爷虐我千百遍，我对王爷如初恋。剧中御史王爷登场，金玉妍不顾扎扎龙的颜面，到了前朝的地方，看了王爷一眼。当时自己刚生产，身子很是虚弱，而王爷就是他的动力。当如懿说王爷的不好，金玉妍不干了，当着众多妃子的面狂怼如懿。就算是王爷做错了，皇上也责罚过了，轮不到后宫夫人来说三道四。这架势谁看不出来金玉妍的心思呀？奈何金玉妍终究是错付了。臣近来经闻族内进封上国的宫女预言，是非其余是父母所生。为了这么一个凉薄的人，赔上一辈子不值得。3号入选者田云角。田云角是魏嫣婉的工具人，只要有永琪，如懿就永远有靠山，永远有出头之日。皇帝厌恶了如懿，根本算不得什么，因为只要皇帝喜欢永琪，只要永琪一步步走上了那个至尊之位，如懿就永远会是尊贵的太后。而魏嫣婉只不过是一个可以任人宰割的太妃，唯有永琪死，如懿才会被釜底抽薪，再无出头之日。魏嫣婉深知这个道理，于是田云角成了关键人物。田姥姥害死了如懿的永景，田云角成了永琪的索命符。田姥姥之死成了田云角复仇的动机。魏嫣婉安排田云角到永琪的府邸，永琪看到田云角一眼就喜欢上了。田云角让永琪一步步走向死亡，明知道永琪受不得凉，却偏偏要故意为之。田云角对于永琪是有爱的，但是他的仇恨更多。最终永琪死去，田云角也跟着去了。4号入选者阿若。可能有小伙伴疑惑了，阿若怎么就是工具人了？不要急不要急，阿若可是妥妥的工具人哟，他是扎扎龙的工具人。阿若是如懿的陪嫁侍女，但是却陷害如懿。扎扎龙为了如懿能重获清白，便让阿若成了工具人。扎扎龙如果在明面上想要查如懿被害的事情，并不容易。阿若是告发者，因此阿若这个当事人必须留着。于是扎扎龙便收了阿若，封阿若为妃子。扎扎龙故意很宠爱阿若，让她成为后宫的敌对。原本是皇后战队的人，后来被划分出去了。人人都瞧不起我，即便我已经封了嫔位，在他们眼里，我依旧是个贱婢。扎扎龙利用阿若的手段其实挺高的。阿若每次夜晚不被领情，但是自己依旧是不灰心，闹吧闹吧。最终阿若把自己闹进去了。扎扎龙最后也说明白了，你就是一个工具人，一枚棋子。阿若呀，你想到过会是这个结果吗？5号入选者高贵妃高熹月，一生最怕寒冷，偏偏死在雪地里。
一生想做贤良之人，却做尽了坏事。他的一生都充满了讽刺。高希月是渣渣龙工具人，原本高希月是渣渣龙选秀时落选了，后来渣渣龙为了如意去求了雍正，这是渣渣龙必须答应的条件。高希月嫁给了渣渣龙，高希月的父亲高斌为朝廷效力，高希月得怜，渣渣龙维护高希月就等于是维护前朝的官员。高希月是一个被宠坏的女儿，但是她家族的实力强大呀，渣渣龙不得已对高希月忍耐。但是到了17后，高希月被渣渣龙嫌弃，前期有多被宠爱，后期就有多凄惨。臣妾知道，在您心中，皇后是一位最合适不过的皇后。您是不是害怕？害怕她就是让您真正失望的那个人？臣妾虽然罪不可恕，可臣妾是如何一步一步走到今日？这里面难道就没有您的半分缘由吗？臣妾这一辈子如痴梦一场，后悔也来不及了。只盼下辈子嫁得寻常人家，相夫教子，也做一回贤德良善之人。渣渣龙这渣的是很彻底呀！高希月恃宠而骄，再到落寞而死，一切都是定局。6号入选者永琪，《如懿传》中最强工具人永琪。永琪是海兰的孩子，要说永琪可谓是实惨呢。永琪一直活在海兰的支配中，他是海兰的工具人，海兰用来帮助如懿的工具人。海兰怀着永琪的时候，便已经担起了工具人的身份。当时如懿被陷害到了冷宫里面，海兰为了帮如懿洗清嫌疑，竟然喝朱砂水。肚子里的永琪那个害怕呀，海兰就是丝毫不畏惧，加一点害怕不够，再来一点。还好这次没有大问题，最终永琪也生下来了。不过这个也才是刚开始，海兰每次出手都是帮助如懿，一个眼神，儿子永琪就明白需要自己上场了。海兰利用永琪得心应手，最经典的就是那一箭3雕帮如懿夺后位。海兰知道皇上清楚自己不爱看书，于是就利用了这一点，翻看了几天的明朝古书历史，然后叫永琪在皇上面前说听到大阿哥拿自己比作明朝的朱常洛，还说3阿哥为朱常洵，让皇上知道了2位皇子都在争太子之位。海兰教给永琪的办法，让永琪在孝贤皇后的葬礼上不哭，说渣渣龙需要的是稳重冷静的太子，而不是只会哭哭啼啼的皇子。刚好3皇子在旁边听到这个事情，没想到真的上当，在孝贤皇后的丧礼上不哭，惹得乾隆帝大怒，直接剥夺继承人资格，纯贵妃也没有了当皇后的资格。永琪啊，从小就在母亲的利用之中，他从小就失去了自由，失去了选择，失去了很多很多，最后一句反倒是他最好的结局了吧。海兰真的是坑儿子的一把好手，回看如懿角色中都带着一丝心酸，即使是那些令人讨厌的角色，也存在着被可怜的地方，更何况是让人喜欢的角色了。